我都係記得咁清楚。從前蒼蒼世界，洪荒盡下冥冥，雲海中處處有山嶺，與天比拼。傳說有這物種走遍山與野，憑兩對手臂，用兩對雙腳踏地。當初的祖先，連着兩塊面兩樣面龐，笑着要喊着，自有樂趣。日夜大概，從未說過愛，茫茫中那天過。從頭細細說愛。The origin of love， The origin of love。 再去講祖先有三種區分，一雙貼緊的大男孩會稱作 Children of the Sun， 又有一種嬌羞的稱作 Children of the Earth， 那諷刺雙生花的少女。仲有 Children of the Moon， 形狀神似倒掛月季，卻有這雙性軀幹足以着墨。驚恐不安，祖先進化，怕有天會膽敢與天鬥，決意狠心去誅殺。跟住宙斯就話：其實有個方法，要等我去出馬，而我追到加那希馬，來留待我去施法，即刻他雙手一揮，默默佈置節奏，等你馬上2秒電音，就像惡夢悄悄無痕剎那天際，發出金光，照遍整個世界。感色天空閃出平凡火花，一踢踢向陰森曠野，那小火踢開中間，所有身軀轉眼斷裂破開兩半，眼看這處境，天日紛紛出手，將傷口受針封口，歲月為補出一個洞。紛擾之際，在心生一計，呼叫天邊某一角，來吹起了風暴，來捲起那嬲怒，強迫吸進黑洞，狂風急雨翻動，從此失去影蹤，還敢威脅挑撥，如果敢再反動，便會再用法術劈下，直至沒法再招架。千生千世，與你講口碰上，就算你看看我，就是我看看你，全憑着剎那感應，勁影義氣的他，怎麼認得到你？卻憑一種電光，當我看穿你那眼睛裏靈魂吶喊最痛苦的深處，就是共我相。